大范围的卫星云图，要先来告诉大家，现在海面上可热闹了，3个台风啊！我的天哪！首先当然就是白海豚台风，它还是一个中度台风，目前行经的海域啊，坦白讲，海水的热含量也够啊。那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它的结构上来说，虽然北边稍微松散一点，但整个环流结构算是完整的，而且台风眼还是清晰可见，中心附近的环流也是扎实的。然后另外呢，鲸鱼台风，一个白海豚，一个鲸鱼，整个就是海洋世界啊。鲸鱼台风呢，事实上它现在很快就要又再次的进入到菲律宾的吕宋岛，所以预期上来说，其实鲸鱼台风啊，今天就有机会渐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跟白海豚不会有交互作用。那昨天下午2点形成的是这个昌洪台风，今年的第15号台风。当然，昌洪台风啊，它是辽国命名，是树的意思哦，所以它不是海洋世界啊。但是呢，昌洪台风你可以看到，从预测的路径来说的话，它是往了日本的东北部海面走啊。事实上呢，对这个台湾没有影响，对日本有没有影响还要再观察。但是它跟白海豚也不会有相互的作用。那昨天下午开始，世界各国的模式还有世界各国的路径啊，都出现了比较大的变化。那就是预期太平洋高压呢，它的势力不会太早减弱，所以呢，现在啊，大部分几乎都是直直的往西边走，反而呢，跟这个原本传统的欧洲模式，它始终如一，完全不改变。反而现在开始有点按照欧洲的传统模式来走，甚至呢是几乎快要登陆到大陆，然后呢，有些是登陆到大陆之后才开始有比较明显的北转迹象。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对台湾的影响又是什么呢？来，从影响的时序当中啊，我们要来告诉大家，影响呢，那就是呢，现在要发布白海豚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的几率，大概呢已经升到80%以上了。我们先从气象署的这一条路径，你就可以发现，现在呢气象署的路径啊，也是呢直直的往西走，然后呢，快到了礼拜天，也就是台湾最接近的时刻，它开始出现慢慢往北的向量了。那所以呢，以时间上来看，几个重要的时间点要告诉大家。第一个时间点就是呢，以现在呢这白海豚台风，它现在是一个中度台风7级的暴风半径，来到了320公里啊。那差不多呢，在礼拜6下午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看到暴风它的暴风半径就接触到台湾海警的警戒线喽。所以往前推24小时，中央气象署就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时间点就会落在明天的下午。好，那再进一步走，什么时候整个暴风圈是最接近台湾陆地的？来，我们看到这个时间是在礼拜天父亲节当天，也就是礼拜天的早上8点钟。这个时候气象署以现在这个暴风圈来讲，还没有缩小，所以几乎快碰到台湾北部陆地了，有没有大家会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呢？来，取决2个部分，一个部分就是呢，它的暴风圈会不会缩小？因为如果按照现在中央气象署的预测，当它呢礼拜6，尤其礼拜天的时候，第一个它会从一个中度台风不排除减弱成一个轻度台风，第二个它的暴风圈有机会缩小，所以如果有机会缩小的话，那可能就不会发到陆上台风警报了。所以2个关键，一个暴风圈是不是会缩小，第二个呢就是那它是这样子走，还是它又会往南偏呢？那还得了，再往南偏就真的够到陆地，是不是？所以这个都是后续要观察的。但大趋势不变的就是呢，礼拜1预计礼拜1晚上的时候，那呢本岛就会脱离海警的警戒线了。所以接下来的一个呢，天气变化又是如何呢？事实上，昨天署理讲的我们准备要收网，但是对天气的影响的大趋势是不变的。那以今天来说，因为今天还是东北风的影响所以主要的降雨还是偏重在午后。同样降雨的热区还是呢在中南部，尤其南部嘉义以南的山区跟近山区的部分。然后礼拜5开始受到它外围云系的影响，
北部地区开始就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了，中南部其实也会有影响，但是又比较局部，是比较零星的。但是明天的中南部午后降雨就会明显起来了。那礼拜6跟下个礼拜1，当然就是白海豚台风影响台湾风跟雨最明显的时候了。来，趋势是一样的，也就是中部以北会有豪大雨，尤其在山区的部分呢，不排除会有局部性的豪雨。全台各地在礼拜6、礼拜天到下个礼拜1都会有风雨。那呢，到了下礼拜2、礼拜3，台风远离了，但是会带进西南风，雨区的降雨热区会由中部以北转到南部地区，所以呢，这样的一个天气趋势，就麻烦大家赶快做好该要的防台准备。所以最后呢，淑丽提醒大家注意了，今天的天气还是热，但是麻烦大家伞还是要记得带，尤其海边这个长浪已经越来越明显了，海边海上活动都要开始避免。那甚至礼拜5之后，就连山区都要尽量避免前往，做好防台的准备喽。在白海豚台风包括各国的模式预测还有路径上面，在昨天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变化跟转折。那到底呢，对台湾的影响如何呢？我们今天气象非常的重要，来吧，赶快展开今天的开始。今天几月几号？今天8月6号啦，今天是礼拜4，明天呢就是24节气的立秋喽。好了，首先回到主题，就是呢白海豚台风。我们先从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当中，赶紧来看看这模式有什么不一样吗？来仔细一看事实上一样的就是呢，到了这个琉球群岛其实都是一样的。过了琉球群岛之后，我说了，之前都是呢各国模式群魔大乱舞有些大家还记不记得，有些 AI 模式直接了90度的转弯，有没有？就北转上去了。大部分呢都是其实呢都是过了琉球之后，差不多就往北走了。可是呢，只有始终如一的，就是欧洲传统模式，都认为呢，其实这个太平洋高压势力很强，它就是呢直直的往西边，然后直接进大陆。现在呢，各国模式在昨天下午出现了比较大的变化，都跟着欧洲模式喽。因为呢，大家发现不太对劲这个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好像减弱的没那么快因此呢，就昨天所有的模式过了琉球之后，还是直直的往西边走那呢，就是呢，有些当然还是比较早转，但是大部分都延后转弯了，延后北转了。所以呢，现在来看的话呢，其实像是美国的传统模式是有稍微比较早转一点，但是包括了欧洲的 AI 模式，还有 Google 的 AI 模式，现在都整个往后，几乎呢是几经要登陆到大陆之前才开始出现往北的向量。然后呢，欧洲传统模式完全没有改变，始终如一，还是笔直的往西边走好啦，那因为呢，整个呢 AI 的模式，还有包括传统模式都做了修正，这一次看起来欧洲的传统模式，目前看是大获全胜的那当然，在世界各国的路径也会跟着有变化。来，首先变化就是呢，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因为参考了电脑的模式之后，再加上人为的专业判断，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白海豚它过了琉球群岛之后，接下来一路还是往西行那差不多呢，就在台湾的北部海面的时候，看起来开始略微有一点点往北，但是往北的趋势还没有，角度还没有很大现在几乎呢是呢整个白海豚台风准备要登陆到大陆之后，才开始出现比较明显的往北的向量了。在这样的影响是什么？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蓝色这一条就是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那影响就是呢，现在看起来整个呢暴风圈够到台湾海上警戒的区域又更多了，所以呢，这个海上台风警报现在发的几率是大为提升了。本来昨天呢看只是擦边而已那现在既然大为提升，那海上警报就是会发布。可是如果我们再近一点看，这个暴风圈好像也快
贴近台湾的北部陆地啦，这还得了啊？那这样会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呢？来，下一张图，从影响时序当中，我们就单一来看看中央气象署的路径哦。那这样子呢，我们呢要告诉大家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因为目前呢这个白海豚台风啊，它是一个中度台风，7级风的暴风半径啊是来到了320公里啊。它这样一路往西走的话呢，什么时候暴风圈会接触到台湾的海警线呢？这个时间点预计是在礼拜6的下午2点左右。所以呢，提前24小时，中央气象署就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因此，明天下午中央气象署就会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喽。好了，再继续的往前走，推进来，这个呢，整个暴风圈我们可以看到了，就是白海豚它的暴风圈最接近台湾是什么时间点？预计会是在礼拜天早上的8点左右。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啊，整个暴风圈几乎快贴近台湾的这个北部陆地。好，这个时候到底要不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取决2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就是呢，整个白海豚预期啊，就是呢，当它最接近台湾的时候，也就是礼拜天，第一个它的强度会减弱，也不排除从呢中度台风减弱为轻度台风。第二个，它的暴风圈会缩小。那如果减弱跟缩小的话，那就够不到台湾的北部陆地啦。那这样可能就不会发布了。可是我们要再看一个变数，那就是如果路径你再稍微往南一点点呢？所以现在整个海陆警的关键是什么？第一个，暴风圈会不会缩小？第二个，路径会不会再往南偏？这都是后续我们所要观察的重点。那整体上来说，礼拜1啊，其实呢它就登陆到大陆去了，所以礼拜1的晚上，其实脱离海警线，海上台风警报就会解除了。因此可以看到，礼拜6、礼拜天跟礼拜1就是整个白海豚台风影响台湾比较明显的3天。好了，回到今天，我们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再来看看3个台风很热闹。一个台风呢就是白海豚台风了，再来就是鲸鱼台风。鲸鱼台风啊，今天因为又会回到吕宋岛的陆地，因此不排除它今天就有机会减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昨天下午2点钟形成了今年第15号台风，名字叫做苍红。好啦，苍红怎么走？苍红接下来往呢日本的东北的这个海面走。3个台风完全不会有交互的影响啊。那当然，白海豚台风逐渐的接近，今天吹的是东北风，明天开始外围的云系就会影响到台湾的天气。所以今天的雨会怎么下？今天不下雨，当然艳阳高照。今天的午后雷阵雨主要偏重的还是呢在中南部地区，尤其呢是嘉义以南的山区、近山区的部分。到了晚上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北部的降雨开始逐渐的明显，这就是呢已经开始受到最外围云系的影响了。那地面天气图我们要特别提醒，那就是呢今天开始这长浪的现象又更明显了，沿海也不排除有机会来到1.5米甚至3米的浪高，海边海上活动真的要多避免了。那未来几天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周末的时候，这父亲节的假期怎么办呢？现在因为路径有比较往西偏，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在中央气象署的部分，尤其礼拜6到下个礼拜1，中部以北的降雨有多做了一些，但是还是呢在署里所说的，就是中部以北会有豪大雨，山区的部分雨会比较明显，会有豪雨的现象。那所以礼拜6到下个礼拜1，全台各地都有雨，而且风也会明显的起风。那礼拜2、礼拜3台风远离登陆了之后，大陆之后呢，来降雨的热区就会转移到这个南部地区，因为有西南风带上来的水汽，所以这个降雨的这个雨区变化，也请呢各地的观众朋友们一定要特别留意了。